亲就要自己亲。哎呦，这玉玺刚拍完一吻定情，这似乎吻上瘾了。被问到是否使用吻替敬业的他立刻回：亲密戏怎么找替的？你的意思是为什么不自己呢？亲就要自己亲，没有了。此话一出，立刻遭叶允亏。对啊，其实这次三人是为酒站台。谈到酒后行为，谚语尽是。我会就是半夜打给家人，然后跟他说感谢你们哦，就是这么包容我，什么之类，我会变得很感性。谈到三人的酒量好坏，毕也说大家都还蛮能喝的。对，我们的老板是亚明哥。乌力毕今天似乎心情很好，还能开玩笑。但上个月他发现自己有轻微忧郁症，目前病况到底如何啊？我其实基本上情绪的起伏会很大，所以也还好。我觉得这个是每个人会面临到的问题。必保重。